跟你们分享这间隐藏在台中北区巷弄里的梨窝素食餐厅，主打全系列素食意式料理。我们今天点丰盛的双人套餐，第一道的奶油面包松软酥脆，沾着浓汤一起，真的超好吃。再来是无花果沙拉，它的酱汁清爽香甜，我真的超级爱。主食的部分，我们选了香柚节瓜坚果披萨，咸甜不腻又爽口。西班牙海鲜炖饭，它是用植物肉金鱼加上山葵毛豆酱制成，上面还有自制小卷，超可爱。而千酱鲜蔬欧姆蛋，它的9层塔香真的惊艳到我。饭后甜点的部分是9星巴斯克烤乳酪跟莓果植物乳酪，最后的渐层饮料真的超级美，是玫瑰莓果燕麦奶跟柠檬冰咖啡。暖白色的装潢设计，除了是甜点店，也是素食店。快分享给喜欢素食的朋友，带他一起来吃吧。